天使一只身，什么意思？瞧不起我是吧？你待我的好，我却错手毁掉。也曾一起想有个地方睡觉吃饭，可怎么去熬，日夜颠倒连头宽，也走不到墙板，被我砸烂到现在还没修。一碗热的粥，你怕我没够，都留一半带走，给你形容美好，请和你常常眼睛会红。原来心中我，我那时候不懂。假如我年少有为不自卑，懂得什么是珍贵，那些美梦没给你，我一生有悔。假如我年少有为知进退，才不会让你替我受罪。我宣布大爱从今天开始正式启动。我们建设的不是一个冰冷的建筑，而是一个有温度的家。我们要让它变成一种牵挂，一个港湾，更是一个心灵的归宿。The day fates at us to come.